滴滴滴。回家请休息一下。哥哥，你的刮刮乐在这边，我放跟套一起哦。我有刮刮乐。你的那个浴巾、起泡巾，还有你的 facial 包包的牙膏，待会在哪？刮刮乐，你全部在桌上。有啊，桌上已经乱成一团了。哥哥，麻烦往前三步阳台拉 off 一下，谢谢。不然从外面关也是可以，谢谢。我被他 session 哭了，我妈被来 session 哭 ，session 哭。啊，很集中的哦。集中比较不会乱喷了。那是。可以喷比较少。不然雾状的都喷到世纪外面去。可是，习惯那个力道就啪，啪啪。你是喜欢节俭吗？是啊，可是我还没有习惯那个力道，我都是按啪。那就要。不知道是谁把它用这边，但还不错用。你不是我，我没有这习惯。你没有习惯。对的。你要习惯。我没有。你想要习惯。我要去洗澡。Remember that your makeup printer is still flowers. 那你要放弃干嘛呀？你说像你关着的。你说多几步把它拿走。大费周章。你叫我多做几步啊。我就多做几步。喝水，我们家现在什么水最多？盛产，水是用盛产两个字的。对呀、啊。再见，再见啊！再见。所以就不要上课去，英文就是这样啊。这个就是我给所有人的建议。前天就上去跟同学稍微哈啦。
后我就想到跟你国中三年一样，发音不好听跟讲的正不正确是不一样的，好不好听这个不同腔调是一样的东西。他就说比较台呀、啊。对啊，那个就是，那也是正确的、啊。没有正确不正确啊，只要他讲的是正确的、哦。哎，宝宝，你有碰过台英文老师吗？你在想什么？你的意思是你都没有遇过？你遇过奥巴马英文老师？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每一个的英文都好听呢？一定是同一个学校出来的，一定是那个教授的英文太硬，所以他们的英文就会讲不一样。哈哈，师大出来的，可是你达人的应该不会哦。达人呢？他们达人就 OK。对，因为但除了达人，其他都烂掉了。哦。达人的。老师要求，英文老师要求很高。传说中的冷气要上班是吧？就都坏了。托克纳克，你可困难。哎呦，戴森要去。可困难。哎、欸，怕我被当来在洗身躯，所以你甲千峰看啥物先说，恁慢慢啊处理。你要处理。你两个较家己处理，应该爱安尼讲。你要赶快处理。洗脚霜啊！洗脚霜还袂洗。哦，大医生，你为什么死了？为什么死的？不能拖地呀、啊！就你把他弄死了。他想死，我怎么拦得住了？拦得住。想死的救不了，想活的死不了。那一定是。可是想死的活不了，一定想死。那一定是你的问题。你说戴森哦，想死的活不了。想杀人的他当然活不了。我本来要送修，因为我觉得他这两天不正常，所以我想说回来一定有很多事要做。没关系啊，小事情。好，处理好。他做的那个泥头也坏了。啊？全家都坏了。修修修，什么东西？我们家的烤箱，自烧牛排。对。
传说。彩绘。有兔子，兔子。